本期让我们来聊聊穿越机3防话题，即防水、防火、防尘。日常拍摄免不了要接触雪、沙、水等环境，除了临界，还有可能直接坠落到水中。目前比较常见的防护作业有2种，一种是防水壳，一种是防水胶。虽然这2种的防护效果很好，但是防水壳会增加额外的重量以及额外的空间，而防水胶则需要在电路板上直接涂抹，会带来保修问题。如果你只需要简易的防护，增加一些额外的救援时间，而不是打造一台潜水艇，可以考虑下面的方案。这套3防方案所用到的材料分别为铜箔以及导热胶带，相信大家立刻就会想到这2种材料分别用于什么配件上。由于铜具有良好的导电导热性，而图船对散热要求高，自身具有外壳，所以铜箔最适合包裹图船，均匀导热胶布则适合包裹飞控。在包裹后还可以用铜箔附着于表面，增强散热。镜头可以用防水胶带或者是热熔胶对接线位置进行包裹，最后用硅胶塞对数据接头进行封堵。虽然这些简易防护不能让你遨游在水中，但为你争取到一些救援时间，并且在日常飞行中提供防护作用。最后别忘了带上2个浮力棒，以免沉入水中。你对这套简易3防方案是否认可呢？欢迎评论区探讨。